帅哥太宠粉了，下播最后一局，奖励粉丝们一把滑板鞋，这对限期简直就是三重享受。帅哥视角爽了，对手的视角也爽了，观众们等了2个月更爽。不能买逮到，人都买是很赚啊哦，买突然间配了3攻击力加100血，不能。这开局给帅哥都打笑了。杰斯逛了一会淘宝，结果对限期还没打就结束了。杰斯看到队友被抓死，他第一时间的想法竟然不是抓紧跑，反而是去赶忙吃几个兵。那么最终的结果就是在塔下等死了。说实话，白胡子姐那个挺简单。你不逼吗？他不逼啊！哦，知道了。帅哥，这拉扯太享受了，把杰斯这个 PVE 加强炮都给躲开了，实在是有点离谱。你为什么这么怕我呀？不是你吓的吗？不光帅哥没想到，直播间的观众们更没想到，杰斯竟然被吓到这样，然后帅哥就放松了，送给杰斯一个。最后节目效果爆炸，队友劣势心态崩溃，4个人一起点了投降。这怎么办？我操！